曾经真的以为人生就这样了，平静的心高的这再有浪、啊、有点起高了，他这歌还起高了，李宗盛的歌，我的妈呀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 baby 梁龙。今天为什么这么兴奋？上来有点神经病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，今天是我第一次带货。哇 ，I feel good， 像不像？还是品牌不会退票吧？而且呢，带的货可能超出你们的想象，带的不是美妆产品。我们今天卖的是银。本期结束。不是跟你没关系啊，我们今天是卖的是银饰，银饰啊，这个名也特别哇塞，叫玛莎。Sorry， 今天我们带的是叫玛斯海瑞啊。首先呢，我推荐的啥呢？就是它这个数字特别逗 ，S925，925 925是什么意思？925问住了吧？925银就是银的一种，就是相当于是一种型号的感觉。听着没有？925银就是一种型号，相当于一种型号的感觉。因为它可塑性强呢，它可以跟各种的这种所谓高档的材质啊，那些什么什么什么白贝母，哎，这小镜头啊。嗯，像这样的宝石，然后还有这样的黑玛瑙啊，都可以去搭配。哎，龙哥，我听说这个是李佳琦带货的。谁？李佳琦。大点声告诉我。李佳琦。佳琦推荐第一支零四号，上面就写了两个字：洋气高级 fashion， 买它。他说是我大哥哥李佳琦，我师哥。看一下这个品牌叫做 Macherry， 看一下所有女生这一款头太大了，很漂亮，像不像有钱人或者像一个档次的艺术家？感觉越来越像样，是不是戴两个更好看？这咋比方？等会儿啊，行不行？行，可以吧？专不专业 ？OK， 好，哇哦，几个色儿？一个色儿，两个色儿，三个色儿，四个色儿，五个色儿，六个色儿，七个色儿，啥意思？七个色儿啥意思？还不明白？再看一眼啥形状？一个脚，两个脚，三个脚，四个脚，五个脚，六个脚，七个脚，八个脚，不是脚，那不是鞋，你也穿不上的破鞋，这叫葫芦，什么意思？七个葫芦，还没想起来吗？葫芦娃呀，是不是？来，大家看第一个啊，我们一个一个来，别着急。第一个是大娃红。二娃橙色，行不行？看着行不行？刀枪不入，铜头铁臂，黄三娃，喷火熄火，本领强，四娃，好的，绿色哦，看清了哦，绿色。他俩聊蒙圈了，这不都第四娃了，第五娃了，青色完事了，五娃呢，六娃呢？刚才说的是绿娃，对呀，青色，青色是哪个？青色带完了，完了。那么现在还有一个啥蓝色，是不是？蓝色什么什么娃？六娃，六娃，隐身。最后一个娃了啊，最后一个娃了，再整个会美女蛇出来了，最后一个娃是。啥色的？紫色，紫色，就是那个。他的宝贝葫芦可以将其他人或物吸进去。哦，就是那个是吧？我是者行孙，我是孙行者，是那意思吗？不是。哦，那是《西游记》是吧？哦，来吧。能不能我考你呢？说吧。你会唱葫芦？葫芦我会啊，会唱。葫芦娃，葫芦娃。你那山上七朵花，对吧？风吹雨打都不怕。啦啦啦啦！上海美术制片厂和，又忘这名儿，这这么难呢？这名字、啊。玛斯海瑞和上海那个葫芦娃电影厂的联名款，看着没有？
马斯凯瑞致敬经典，马斯海瑞致敬经典。因为国潮这两年有点热嘛，所以说这个我觉得这个点 Q 的非常好，也非常准，像我们乐队的音乐一样，就是一个国潮，就是一个国潮。哇塞哇塞。而且今天公布老 baby 第一次的带货的一个 slogan， 叫做说啥来着？刚说的。哇塞美好。不是，关注老 baby 的带货，对男女都好。什么玩意儿？不好是吧？一般是吧？我也好。关注老 baby， 对男女都好，这个重点了，没新的葫芦啊！这我觉得这个设计特别棒。没心的葫芦，但问题来了，这个是干嘛的呢？怎么戴呢？我想想，你有没有给整坏了？咱还得还人家呢。这样不行吗？一盒葫芦之间的情谊，因为，哎，这品牌不会退票吧？有可能啊，咱们这么整，人不会跟人急眼吧？你看这什么玩意儿不专业，搁这胡哈半天的。哎，这个设计不错，来，咔，耳链。哎，我怎么今天晚上戴什么都好看？等会儿啊，我找找啊。哎，没了，搁哪儿呢？就是那个，就是这个啊。你这也太这，把男人钱了不能瞎胡说。男人钱了不能瞎胡说。我这次拍冰雪都累，带那么多东西，这都送给咱们了吗？没啥送的，人家不送。啊，不送啊。好，这个是物美价廉啊。就是400的也有，两百的也有，再低有了吗？有啊，懵了吧他们？尤其是双十二打折呗，必须的。OK。刚才说了，说你这个穿黑毛衣啊，有点太装逼了，你最好是给他干干净净的，是吧？好，那大家稍等一下啊，脱衣服。对，这就可以先关了吧。脱衣服洗牙要吗？要吗？看看看看啊，七个葫芦娃戴上了啊，召唤神龙。你看，召唤出的是老爷爷。这东西估计戴完之后都咱的了，你往上戴吧，能戴的都往上戴。哎，不摘了，今天我戴着睡觉了。说了半天，没给人露 logo 呢，这尾款能打吗？马斯海瑞。马斯海瑞，记住啊！这还戴吗？戴，人家不戴呢。哇哦！好的，大家记住今天的品牌啊，马斯海瑞。我不知道我的英文拼的对不对啊，东北来讲叫马斯海瑞。所以今天挂了一脖子啊，各种葫芦娃、白贝母、黑玛瑙等等，记住它这种银饰的好处是可塑性非常强，然后呢就可以跟各种的东西搭配在一起。关键是像我们这样的艺术家戴起来就是有逼格，就是嚣张啊！记住那句话，喜欢老 baby 对男女都好。